星期六的早安气象，赶快把时间交给盛佳。好，你早，观众朋友，大家早安。今天礼拜六要补班上班上课啊，所以今天的衣服到底该怎么穿呢？其实跟昨天差不多就可以了。首先来看到的就是今天的出门看天气温度表现。今天各地呢天气状况都是比较偏向多云到晴，在西半部的部分，所以高温是有机会可以来到28到29度的。那么日余在东半部地区的话呢，今天因为会有一些降雨的机会哦，所以高温比较上不去，云层比较厚一点，大概高温表现可以来到26度。不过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的就是呢，在清晨跟入夜都还是有一点点偏凉，像现在外头的温度大概都是落在21到22度，所以一来一往，日夜温差还是有7到8度，要特别注意，出门要记得加一件薄外套了。那么也因为今天白天的温度呢是比较偏高，有一点点偏热的，所以各地的紫外线也要特别注意了。来看到这是昨天的紫外线的表现，可以发现在整个西半部地区全部都亮起了红灯，也就是说已经来到了过量级，因此提醒大家今天出门还是要记得做好防晒的工作了。那么至于在降雨的部分又是如何呢？我们来看到昨天跟今天的比较，可以发现呢，其实两边的降雨看起来好像蛮类似的，但其实又好像有一点点不太一样。我们来看到哪里不一样呢？可以发现呢，今天包含了像是在北部地区啦，还有东半部地区，今天同样都还是有降雨的机会。不过呢，今天的范围会比昨天稍微小一点点。不过有些地方它的降雨范围是比昨天要来得广的，包含了哪些地方呢？就包含了像是在各地的山区啦，还有像是在南台湾的部分，今天的降雨几率会稍微高一点点，就是因为会有午后热对流发展，所以还是要提醒观众朋友，如果你要到山区的话，还是要到东半部去活动的话，还是要记得携带雨具了。那么看完了今天的天气状况之后呢，那么接下来几天的表现又是如何呢？我们来看到这张图表，可以发现呢，在4月5号之前，其实是一个天气的转折，也就是说呢，从今天一直到礼拜4的白天其实这几天天气状况都算是蛮稳定、蛮类似的。但是呢，到了4月5号，也就是清明节的这一天可以发现到时候呢，到了晚上的时候，可能会有锋面要慢慢的靠近台湾，所以天气又转趋不稳定了。真正到了4月6号的这一天，锋面要通过我们台湾的上空，所以预计到时候全台各地的降雨几率都会明显的提升，而且呢，这个锋面一通过之后呢，紧接着就会有冷空气要南下了，很有可能是东北季风，不过也不排除可能会达到冷气团的威力，所以预估到时候天气状况不稳定之外，温度也会开始往下掉，而这个状况呢，预估在4月6号礼拜5的这天呢，在白天的时候是偏湿冷的，而到了晚上就会转为干冷。那么预计到了4月7号，也就是礼拜6的这一天，刚刚提到了这个冷空气的威力开始增强了，预估到时候北台湾的高温会掉到可能只剩下22、23度而已，所以要提醒大家注意天气上的变化。今天天气还算是蛮稳定的，不过在东半部地区、还有南台湾以及各地的山区，可能会有一些降雨机会，出门还是要格外注意喽。以上这一节的气象资讯。